灯光下一晃动，瓶内白色悬浮物明显可见。知名饮料苹果西达遭到民众举报出现问题产品。它的产品呢有异物的一个悬浮物，那我们昨日也抽验相关的产品，那检验卫生标准、霉菌、酵母菌以及异物的检验，那预计检验报告十天后会出炉，如果检验不符规定的话，将依实案法开罚。事情一爆发，大西洋饮料公司立即成立客服专线协助后续处理。你发票可以跟他换新的产品，对吧？新的苹果西达。如果你上面的资料也例如五瓶啊，你拿去超商，那超商就会给你五瓶，就会换给你。今年七月，业者陆续接获民众122件客诉记录，最后发现问题饮料制造日期从七月到九月，属于2公升宝特瓶装产品，总共有235万瓶流通市面。调查初步分析是生产线机械故障所导致，而且已经全面下架回收。业者他在九月份的时候就已经自主发现产品有异常，那也通知他的通路要办理下架回收，但却没有跟卫生局去做个通报。那这部分已经违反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七条第五款的规定，那将开罚300万元以下的罚锾。实际来到大卖场，放眼望去只剩1250毫升产品，而且都是十月后所制造，安全无虞。只是业者延迟通报，已经让民众信心大打折扣。大新闻消息，谢柯信智、叶以琳台北报道。